S 因为流感而夺命，大家吓了好大一跳。只是流感要了一个人的命。观众朋友，今天我们要带您从日本导游全程目睹大 S 他生命的最后4天，发病、就医到急速恶化，拉出一个完整的时间轴。今天刚刚从日本回来，伟汉来到节目当中，要带大家来看看 A 流病毒有多恐怖。而这一次，大 S 他敲响了防疫的警钟。到今天，大家都在问哪里有疫苗可以打。今天居然爆发了10倍人数的抢打潮。台北今天更是传出打完明天就没货了，过完这个年才是台湾流感的高峰，我们明天过后怎么办啊？好，俊亮哥还有报讯的观众朋友，希望大家新春都平安。那么大 S 这个事情呢，让很多人恐慌。那我跟观众朋友报告哈，他去日本的这几天，刚好就是我去日本完全重叠。我也是1月29号的时候去日本，但他去东京，我是去福冈 Fukuoka。我们先跟大家讲，为什么这次去东京之前，我已经先打了流感疫苗。在1月15号的时候，我找了林世璧医师上我的广播节目，那天就告诉你，真正该注意的就是流感。当天他就告诉我，所以你打了生平的第1剂的流感疫苗。我来跟观众朋友报告哈，今天是2月4号了，今天还有流感疫苗，就算公费打完了，你还能自费去打。我先跟大家讲，现在因为大 S 事件出来以后，大家都惊到，来，你现在看我们报新闻，你把惊到不？先问2件事情：家里面的小朋友学校有没有打？应该都有打。第二个，年纪大的人可以有公费流感疫苗，有没有去打？优先可以打。第三个，你家附近有没有相关的医疗院所？第四个，你要不要出国？如果你要出国，建议你去打，就这么简单嘛。如果你在台湾，台湾的医疗设备跟日本的医疗体系确实不一样，我很清楚，而且很简短精要的跟观众朋友报告。首先，我去打的时候，因为今年特别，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不打流感疫苗，所以呢，原本是50岁以上还有年轻族群，对不对？我跟俊安哥报告。到了今年，已经去年12月的时候，发现还有50万剂没有人打，还这么多，所以开放全年龄都能打哦，只要150块的挂号费都可以打。但问题是有人去打吗？还是一大堆人都不打啊？结果呢，在出国之前，林世璧叫我去打，我1月15号我就跑去打了，打完以后是有点痛，但没怎么样。打完以后，我去日本这几天，刚好就是大 S 发生事情的时候，我等一下来跟大家讲。那现在因为出事了以后，很多人都来问，挂号费暴增10倍哦，挂号的人数暴增10倍，大家就抢去打。很简单哈，我不多说。你住家附近有耳鼻喉科什么，打电话去问他是不是有流感疫苗，赶快去打。如果你要出国的话，为什么？因为在国外的医疗不比台湾。第二个，在这件事情之后，你看林世璧医师也跟大家讲嘛，因为现在目前春节期间，大家会过年出国，或者是南来北往返乡，一定会群聚。日本、韩国、台湾现在目前都是流感大流行。如果你没有打过疫苗的话，请你去打。而大 S 的这个事件的话，我跟大家报告是什么？他在1月29号出国的时候，他到了日本咳嗽哮喘，好。基本上应该很多人都遇到这种况我的咳嗽我就对，可能有一点气喘，我就哮喘。但问题是，你要知道，在发生这个状况之后，你后续的症状是什么？如果你已经虚弱到，你已经发烧到，你已经整个身体不是一般的感冒的时候，你就要警觉它可能是流感了。第二天1月30号，导游说他完全没有出门，而在你看到了日本的第3天，直接叫救护车啊，俊阳哥。等于是说，你看到29号到的时候出现的状况看起来不算太严重，就是正常的状况。可是急转直下，要到救护车的地步啊！重点来了，观众朋友还有俊江哥，他叫了救护车。箱根是温泉区，它离东京其实基本上有一段的距离，是那里的医院不比东京的大医院大，所以呢，他半夜送去了医院之后，居然又被送回饭店休息，只是拿药，那没办法住院，住在里面啦。所以你要知道哈，就是大 S 他基本上看小 S 他的 po 文，我们以家属的 po 文为准哈，就是得到流感以后并发肺炎，不幸的过世。对，那也就是在第一时间在箱根的医院跟诊所没有获得妥善的照顾，甚至没有确认是流感。后来箱根之后回到大都会区，就是东京的时候，再到大医院确定是流感，可是就像跟你看，2月1号确定是流感。2月2号就不幸过世了，4天而已。对，你看那个进程之快所以每个人的状况不一样。那这种时候，大家跟大家说，如果你在国外，因为日本基本上它医药分级，它从一般的药局跟有处方间的用药，跟到医院，跟到小医院、中医院、大院都不一样。如果你真觉得了，好观众们，如果你真觉得说家里面有的人已经看起来不对了。日本、台湾真的很近，2个小时，赶快买个机票，当天就回台湾。好，我想讲到这个地方，真的要提醒大家，绝对流感不是普通感冒而已哦。再来，现在热心的网友他们自主的疫调，对疫情调查要去看大 S 你到底在哪里感染的，是在日本吗？还是在台湾就把病毒一起带过去了？因为这件事情是个太大的悲剧，所以我刚前面讲过一次，再讲第二次，用家属的说法为准。
那网络上网友大家会去勾稽啊，调查说，对，又是你，黑人陈建州会被点名了，为什么？因为大 S 去到日本的时候，为什么第一天会有咳嗽跟哮喘呢？王伟忠这个的夫人，她讲说没有，那天来我们的婚礼的时候没有怎么样，所以她到底去日本之前的状况怎么样？我们要看家属。可是因为来观众朋友，因为大 S 去日本的时候，如果是出发前就已经得到 A 流的话，哇！这种橡皮多后黑人跟范范现在目前洗不清，就是导播看这个，来俊阳哥，为什么这样子时间一勾稽就洗不清了？因为这个是伟忠哥女儿的归宁宴，是，所以呢，大小 S 把伟忠哥视如是他的导师，他的爸爸一样的，对不对？这个演艺圈的前辈，当然要去嘛。可是去以后旁边有谁？有大 S， 有小 S。还有范范跟黑人陈建州嘛，那又怎样？我要你讲要怎样，黑人就不行吗？不是，他们是姐妹淘啊。对，因为1月25号的时候，他们在这里一起照相这么近，对不对？对。可是3天前，秋他妈的，范范整家人得到 A 流住院，病恹恹，一家都 A 流哦。你3天前 A 流，全家 A 流啊，怎么还跑去参加喜宴吃东西，没有戴口罩？是。所以网友讲说，等一下，会不会大 S 的 A 流是被范范一家人给传染的？又摊上市了，好，那观众朋友，我们现在不知道，因为网络上大家去算时间，是不是你快好了，然后正好这个时候传播机特别讲的时候，你跟他一起吃饭，怎么得了还去参加喜宴呢？这个时候网络上现在在出征黑人一家，但是我就刚刚回答跟大家讲嘛，就以这个小 S 还有这个大 S 的妈妈他们最后的说法为准，是不是被传染我们不知道，因为你要知道照这样时间算的话，122、125、129，好像对哦，好，你看这个苏一峰医师讲说，这样看起来有可能哦，但是不是他们我们不知道。那你要知道，因为现在看起来网络上很多版本，包含导游的包含说这个不只是肺炎，而是有败血症，都一样，以大 S 的家属的说法为准。记不记得大 S 的妈妈讲什么？说希望最后他的骨灰回来的时候，大家不要去追。好，所以我觉得这个时候我们媒体的责任就在于家属讲的内容为准。网络上很多的版本我们可以参考，但是不要把它拿来当成是最后的版本。好，最后我问一下暐瀚，你刚从日本9州回来。今天我看了一个很恐怖的描述，就是在日本以沿路走去，到处都是酷酷扫，扫嘎北田，有这么可怕吗？我来跟大家讲因为我们在很多地方都会区，像如果你去东京的话，你去坐3手线去坐地铁，人一定很多。那你先不要管旁边人有没有戴口罩，其实我去搭捷运都有戴口罩了。这里面讲这个去大陆去日本的留学生讲说30%，我是不觉得有这么少了。你看这个照片，大家不都戴吗？对。但重点在于什么？俊相哥，我的答案很简单。别人戴不戴你不管嘛，你自己戴就好啦。所以只要你在你的手张开的范围之内有人的情况之下，坐电梯还有坐电车，这个距离有人把口罩戴起来，打好流感疫苗再出国就安全了。大 S 走了，她的前夫汪小菲急奔来台，居然媒体拍到了他在大雨当中淋雨走了30分钟，落寞的回到台北豪宅。网友立刻吐槽：你演哪一出的？为了遗产来的吧？说到了遗产，大 S 留下的6亿遗产，2个孩子依法可分得2/3，而汪小菲是法定监护人，岂不全被他掌握了吗？还有另外一个人张兰，经营俏江南大翻车，欠下了43亿的天价债务。大 S 在世的时候被他们当摇钱树吃干抹净，大 S 留下了好几亿的遗产，就因为这2个孩子的关系，依法也都归给汪小菲母子了吗？没错，事实上这个大 S 过世之后呢，当然第一个时间来说的话，他的遗产或者他的这个2个儿女的这个监护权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在第一个时间里面来说的话，汪小菲昨天呢居然就抵达了台湾。那好，那抵达台湾之后，各位可以看到，我觉得他也非常故意。第一个，他就让媒体拍。那为什么他做这个寰宇的这个所谓所谓 VIP， 让你就是拍个够，然后拍个够呢，他还没说，哎呀，这个还90度的这种鞠躬，去想一下，这根本不是鞠躬嘛，他演很大，他已经就都可以摸到地。我认为说他根本在做这个健身活动这样的一个状况。你要说你写的 N 对称，然后让很多这个网友没办法接受是什么？他说什么？这个大 S 他永远是我的家人，然后还说，多为他说，多说他些好话，网友完全炸锅啊！他说最多坏话就是你啊，有谁在说他的坏话？就是你而已啊！所以那大家完全不能够接受，就是你，你才，你看他前一阵子还说什么他嗑药什么之类的，那都是你去警局报案，都是你在讲，人家说你在演哪一出啊？你这个演第一出就算了，就回到这个，你到台北来说，你再演，我怎么再演呢？好。这个晚上的时候，大家媒体因为都跟拍，他也知道媒体会跟拍他，然后跟拍他的时候，拍，突然之间他就回到他家之后回来之后，就像你知道什么？他在雨中淋雨啊，
你去 N 队出来，明明你都知道会下雨，你可以撑个雨伞过去，你不要，那你就让淋雨回来，他还故意用了很狼狈的这个样子，然后让他拍到说他好像眼睛泛红的这个情形啊，那为什么这样子？那他是怎样？人家就说他好像是从大 S 的豪宅方向回来，那因为大 S 的豪宅跟他在这个台北的住家两个就距离650公尺，走路只要9分钟就能够抵达，然后他在外面淋雨走了30分钟，那你到底在演什么嘛？所以你可以看到，从他下了飞机，把自己对折凹折的那样的道歉方式，上了那个里面的高尔夫球车，好好让你拍好拍嘛。你看，就这个动作是矫情到找不到形容词。是，我觉得最扯的是你刚提到淋雨那一段，对，没错。你今天已经上了你的车，对，你的豪宅一定有地下停车场，你居然可以淋雨半个小时去让媒体拍好拍满，搞悲情。对，更恶心的是。9分钟的路程，你可以走30分钟，对，太恶心了。没错，好，那你要汪小菲演那就算了，实际上连他妈妈都在演了，为什么？我们就跟大家讲一下，如果真的假设汪小菲真的是他真的很在意大 S 之后，第一个，他昨天应该是去哪里？他昨天应该飞到日本去，对不对？他没有到日本去，他第一个时间是来到台湾。好，来到台湾说，那你还带着你的老婆过来？我觉得如果你要办后事，你带你老婆过来干什么？好，再来就是什么？因为人家后来就这个去。知道说是之前汪小菲，因为这个张兰每天都在开直播嘛，人家就调出制片的画面，就这个画面，这画面是张兰在那边直播的时候，你可以看到，事实上后面是谁？汪小菲就进来了。好，汪小菲进来之后，两个人进行什么样的对话？来，观众朋友，你听听看。哟，帅哥来了。你来。所以我们刚刚看到了。在那个 moment 的时候，张兰本来在化妆哦，对，这个吹公安的弟弟供，是，他憋住了，对，所以在那个时间，汪小菲进来跟他说了什么？好，我们跟他讲，当时那时候是什么？汪小菲进来，然后这个他张兰知道他儿子来，说帅哥来了，就汪小菲疑似跟他说我急了，那急什么呢？他就说了个快嗝屁了3个字。他讲谁快嗝屁了？当然他讲的是谁，大家知道吗？因为那一天的时候，那时候大 S 已经在医院里面了。1月30号的这个直播现场，1月30号就是大 S 到日本的第2天，对，开始发病不舒服的时候，没错。今天大 S 被你们当摇钱树吃干抹净，对，人在生死交关的时候，你居然讲他快嗝屁了。对，然后他就说，后来的张兰没多久之后就中断了这个直播。好，那你就是说他们是不是在商量某些事情？好，那除了这个之外，现在又有人起底，就是说汪小菲，你昨天来台湾之前呢，实际上你在这个大 S 过世的第一时间，你做了什么事啊？照理说你应该问医生嘛，没有，他是跟律师谈过。那来台湾之后，好像也跟律师谈，所以人家摆明就是你就是要来这个争夺遗产或者后续的一些事情嘛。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张兰也是一样。张兰除了这个第一个出现到他的直播里面来说，张兰马上就发文章，就因为他被直播被骂，他昨天已经先贴了一个文章之后被骂之后，他现在再贴一个文章，他说这个西元离世是共同的损失，然后愿意这个协助这个处理后事，然后讲这样。大问题是你处理后事，你说真的，你要处理什么吗？你能够处理什么？你摆明你就是来要钱而已嘛。你说他要处理后事，所以汪小菲你人应该飞到日本去，你没有。你要飞来之前先问律师，是来到台湾再接触律师，是你眼里只有遗产吗？对啊，我说真的，为什么他们眼里面只有遗产？因为他们他们家族啊，现在等于说负债累累的一个状况。好，为什么这样讲？第一个，我们现在讲大 S 出事之后，因为他的遗产有很多说法，有人说10亿或是多少，不论怎么样，好，我们就用他的房子，他现有持有的房子至少就6亿，好，所以我们用6亿来算的话，6亿来说的话，目前的律师的说法是这样子的，因为除非是说他有遗嘱。现在不知道他有没有遗嘱。那如果有遗嘱的话，因为按照目前为止他的这个2个儿女，然后还有这个所谓的这个具俊晔，所以是分成3等份。分成3等份的时候，目前为止2/3来说可能会落到汪小菲的手上，因为儿女的这个监护权可能会被汪小菲拿到，所以变成是有没有遗嘱，再就是是不是到底这个一对儿女的这个归属是属于谁，这个变得非常重要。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因为汪小菲人家就说，哎呦，你以前是京城4少啊。你是这个俏江人的这个长子啊，应该是很多钱嘛。但是我跟他讲，事实上他的中空心大老官，为什么？人家就说他可能自己本身负债累累。为什么？那其实说真的，为什么他负债累累？因为跟他妈妈有关系。因为他妈妈目前为止，根据这个最新的这个之前几年前的报道，他拖欠资产大概是43亿台币左右的一个状况。那43亿来说这么多，人家就说按照你妈妈的钱，你当然某些程度都要负一些责任嘛。所以呢，因为他妈妈目前为止被扣留，很多财产都被扣留，所以连带的汪小菲他有一个麻六记的90万的股份呢，他也被冻结。
所以说真的，他目前为止能够动用的资金跟资产其实相对有限。另外一件事啊，那为什么这个俏江南或者说这个所谓汪小菲他们家族会变成这个样子呢？我必须说，张兰啊，他自己贪呐、为什么？因为事实上早年这个俏江南营运的非常好的时候，他就说，我要把它资本扩大再扩大，所以。就像你知道，他当时跟人家对赌要上市，就对赌上市2次都没有上市，所以导致人家就说，你这个没有上市，你亏了43亿的天价。然后原本他还怎么说？我原本还想脱产，那脱产的时候他就成立一个信托公司，就没想到成立信托公司之后，因为被他抓包说你这个根本是假的信托公司，所以他就留一手。怎么留一手？我们记得说，汪小菲跟大 S 离婚的时候，他其实把这个大部分的资产都留给了这个大 S。那为什么这样说？当时就有人说，你这是不是在脱产？因为如果在汪小菲的名下，有可能会被这个 CVC 公司把它扣走，所以呢，我就索性给这个大 S， 反正未来我还可以把它拿回来。就没想到大 S 居然跟巨星结婚之后，1/3有可能会落到别人的手上了，他们当然没办法接受。但是我就说，他为什么要第一个时间就找律师？因为这有律师之后的法律诉讼战的问题。所以来讲嘛，事实上俏江南的这一对，这个张兰，还有包括说像汪小菲，事实上他们或许有那么在意大 S 吗？事实上或许他们看到就是 money。好，今天刘伟霆律师来到现场，伟霆，大 S 的离开留下了接下来问题恐怕更棘手，包含了小孩，包含了遗产。如果是6亿2/3，因为那个小孩子可以拥有，就有至少4亿。这4亿网友说：“哇，都归张兰、汪小菲，大家很不甘，这是法律问题，不是你甘不甘愿的问题，你怎么来研判？”好，而且不止你讲4亿，我想6亿都可能归他所有。目前来看，法律上面汪小菲并不是继承人，因为他早就离婚了，所以他跟大 S 是没有可以继承任何财产的。但是透过这2名未成年子女，因为这2名未成年子女，爸爸是谁？汪小菲，妈妈是大 S。那大 S 过世以后，唯一的法定代理人就剩下汪小菲了。所以虽然这些财产最后有2名的未成年子女继承了2/3，但汪小菲就可以透过我是他们的法定代理人来控制这个大 S 所留下来的这2/3的遗产。那再加上本身汪小菲是这2个小孩子的唯一的法定代理人，那他可不可以将小孩带到北京去，带离开台湾？他这一次来呀，这么急急如律令的来到台湾，昨天还淋雨淋了30分钟，我们在 N 多几出来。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他是为了小孩子赶过来的。换句话说，接下来我这样的推论对不对？如果他把孩子带回了北京，难道不需要任何人的同意吗？而如果孩子揽在他身边，就跟他到北京居住的话，后面的遗产我还怕拿不到吗？没错啊，就如你所说的啊，那只要带回到北京，你看后面包括遗产继承，谁说了算？这些小孩子没有办法签章盖印的，还是得这个爸爸说了算啊。所以后面这些遗产怎么样子管理，还是由爸爸就是由汪小菲跟具俊晔大家来协调。所以大家如果有印象，其实之前大 S 跟汪小菲其实是诉讼不断的，不仅有抚养费的诉讼，之前还有刑事案件，什么泄露个资的案件都有发生。所以汪小菲跟大 S 之间并没有大家想象或他表现说好像感情多好，或甚至多怀念他。其实现在2个人是水火不容的。那大家可以看看，他们现在其实还有一个官司正在进行当中。当时候大 S 跟汪小菲离婚的时候，签署了一个离婚协议书，上面有写1个月要给大 S 家就是包括小孩100万。可是后来呢，汪小菲没有履约啊，履约了一部分的钱，后面有一部分都没有履约。大 S 在110年3月以后都没有拿到这个抚养费了，所以最后才提告了汪小菲。那现在呢，这个钱还是继续在发生，每个月100万，汪小菲都没付啊。那我问你，所以汪小菲现在欠 S 家的钱是欠到大 S 离开的那一天，还是离开之后他必须一直付，一直付到小孩成年？所以这个钱是一直持续发生的。正常来讲，大 S 当时候就代表了2个小孩，跟包括这个离婚协议，来跟这个汪小菲来提起诉讼嘛，请求他继续抚养请求他继续给付这个抚养费。可是现在麻烦来了，大 S 一过世以后，这一个可以请求抚养费的权利人会是谁？他的继承人具俊晔跟2名的未成年子女。那2名未成年子女可不可以自己来为自己的利益来请求呢？没办法，因为需要法定代理人，法定代理人又变成汪小菲了，所以完蛋了。这场漫漫的司法诉讼大战现在很棘手，但才要刚开始。我们回到昨天晚上的汪小菲，你来看看他急急如律令的飞来台湾，又在雨中行走，又在媒体前90度的鞠躬，希望你们多说大 S 好话。凡此种种，难道不也是另外一种铺排，为接下来的诉讼，为大家为自己多攒一些柴火？要不然你看看这对母子在当初离婚的第一时间，
坏话说尽，怎么样糟蹋大 S 的，现在判若两人呐。没错啊，所以我觉得他目前也是在做一个编排嘛。这个编排，第一个，小孩子是对他最重要的筹码，他如果能够带走这2个小孩，后面包括大 S 的遗产，他其实就可以变成囊中之物。第二个就是现在正在发生的诉讼，目前汪小菲还是被告，在台湾还在继续被强制执行。后面这些诉讼可能就都卡住了，因为这2个小孩子他当法定代理人，可能就不会继续再进行这个诉讼了。而另外一个人就是具俊晔，那具俊晔变成现任丈夫要跟前夫继续来诉讼，这恐怕也是一个未必具俊晔会愿意做的事情。所以或许对于大 S 的死亡，对于汪小菲来讲是某个程度上一个债务的解脱，至少对于 S 家原本离婚协议的这一大笔钱，搞不好未来都不用付了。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